И шагую эй, да, да, со мной пусть туда, не любя нас, нас. Ой, 那依然现在有230几个社区呢，那现在差不多应该有3分之2的社区是有做过社区日历，就是我们已经有做过基层的这个基础劳动。社区日历的最大成果，除了文字跟图像的一个成果的一个累积之外，我们觉得人跟人之间的感情这种凝聚是最重要最重要，而且也让我们的老一辈年轻人跟小朋友们这样代际的一个传承。去认识我们地方的一个文化特色，社区营造也是一种历史特色的一个展现啊。所以讲，目前人台哦，讲兴高采烈的参与哦，这是哦一个小步的一个好事。所以我就设计的是一个鸡的家庭的一个装扮，有公鸡、母鸡跟小鸡。那也是说，我们这个家庭在这样子丰富的这个大地上面啊，可以这样子一直孕育这一代又一代在这个土地上这样子生活跟土地的一个紧密的结合，所以也是刚好就是我们社区的这样子的一个形态哈。我们新生社区来去新店嘛，我们新生社区有一个响叮当的名字叫新店嘛，这个是我们去年做的金字招牌，我们把它做成相片书，我们把这个步骤一步一步的把它做出来，这是才为我真，我们花了很多心血去那边等呢，我们有一个康木昌老师，这个是他用的昆虫世界，这也可以做，做得很逼真。我们社区是属于都市计划的农业区了，较增加了对吧？保留一些传统农村的一些种植方式，最主要是借着社区发在历史上社区发生的一些重大的事件，五炮和庄文碑那个是接近200多年的五炮。今天介绍的演出集里面啊，这里怀念的台风车，老兵的回忆，童年往事，其中在这里重点介绍就是南洋第一宴啊，温州先老留下来，也让公考局这里到目前为止在南洋地区哈发现的哈最早的宴台。我是世协社区哈，今天展示的是社区达人吴荣秋先生，他的铜碗啊，这个是以铜碗为主。在50-60年代的时候啊，早期小孩子没有在玩的时候，就是用这种玩具在玩。在我们社区里面有玉兔铅笔工厂，也是最早的铅笔工厂。今天的光景方面哦，一个地标啦，也在讲咱全世界嘛上大的一个土地公。我是一个迄个金土地公爷一个创作，吼，每年的元宵节，我就是灯笼灯会，甲这个展示这个迄落鸟的灯会。咱台湾两个所在伫做用，一个是嘉义，一个就是咱宜兰东山，阮三旗30几个师傅伫专门伫做庙的。阮的师傅是为国宝级的林在兴老师，吼传落来。阮七吉啦吼，小姑啊吼，就是去建落去边仔遐，咱宜山的地方叫做七吉啦。咱利用着基佬的技艺啊，吼，来去制作了这个小姑的示意图，去这个叫红秋干花。咱这边做小姑日历的时阵，咱去做基佬访谈嘛好啦，吼，啊，搁去找古早的物件的时阵。咱有去发现就讲，小区内底吼，遮个老相片。双武社区是在台北跟鹿来交界，我们社区的范围很大，有盐山乡的1/3。社区应该像企业经营，能够自主，不用一直靠政府的资助，就自己去想一些方法，也让自己有一些记忆。开发了一些以前的传统的手工艺回来，然后希望说能够让社区能够自主去营运。
来白河村以后，发现白河村很多传统式的一些食品的制造，酱油、脆瓜什么都是很有水准的品质。我现在退休了，所以我来白河，想把咖啡呢，从白河地区呢，要想办法发扬光大，从种植到采收、处理、培煎，再把咖啡豆卖出去，把钱收回来，这样整套的哈，我相信台湾没有机会。我们这边是东岳社区，这次的社区日我们办的主题是有小米复耕计划，然后社区的特色就是有山有海，然后特别是狗肉，可以是我们当地的每到四到六月会有一个特色的一个饮食这样子。社区有推小旅行的活动，总共跟我们的南澳乡总共有七个村，有跟金月、金阳、东澳里的朝阳做一个生态旅游，生态旅游。说吧，出名是冷泉，天后溪泉就伫遮。先人制造那么呢，冷泉汽水上时行。苏北社区同名的部分就是苏冷泉，啊，所以讲这次我把整个苏澳冷泉的一个缩影，把它带到这边来，透过冷泉延伸到我们另外一个产业，就是南部的弹珠汽水。我过年话就两特色，就是磨刀石矿。啊，甲这人的拢是把这个石头落去做整理了后，啊，泡过，这个石头咱来去做一个磨刀的一个功能去吃。我们社区从去年成立到现在都一直在推广这个剪黏的艺术，把它融入我们社区的那个街角绿美化。以前我们社区是一个属于农业社区，一眼望去都是田地，没有房子，然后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是属于商业社区，所以说这些我们说把它展出来，就是说让我们年轻人知道以前我们的故乡就是全部都是一片田地。行动行当熊盖后，行当熊盖后。